是立秋老师，相隔33年，我又回到了新竹尖石乡。我在学生大专时代参加更新山扶队，在民国77年暑假来到司马库斯服务，住了一个多月，主要是教小朋友课业辅导。你知道吗？司马库斯有黑暗部落的称号哦。真的吗？黑暗的意思是什么？因为司马库斯地处偏远，交通不便，是全台湾最后有电力的地方。在民国77年，我们山扶队是从内湾开始步行，走了3天才到达司马库斯的哦。哇，真的好特别哦，好棒的回忆哦。对啊，现在部落的生活也改变好多。司马库斯对外的道路在84年开通后，因为保有泰雅族文化和巨木步道原始森林的样貌，也吸引游客来访。现在司马库斯的民宿也经营得有声有色哦。对啊，一个部落经过了这么久，都可以进步改变，让观光客旅游来欣赏。但是你知道吗？台湾的法税却原地踏步。我经常关注 ACT129 网站，就看到许多不公不义的事情哦。就像有位大学教授曾建元，因家里除湿机故障走火，后来曾建元教授也和法税改革联盟一起努力下，终于收到国税局的通知，违法税单被撤销了。各位法税改革联盟的朋友们，大家好。的确，我是这个税灾户，因为我们家科学府，所以当年呢，国税局呢把赔偿金当成所得，扣了我20万的税。如果没有在天天健康，没有在自由广场得到当年也是现在 在现场的各位对我的声援，让这个事情受到舆论的重视，受到媒体的关注，最后啊可以上达天庭，让我们政府官员，让我们国税局财政部知道他们的错误。如果不是这样的话，我的案子不会撤销。行政程序法第117条撤销违法行政处分的这个条文就不会启动。哈，有这种事？家里发生火灾已经够惨了，还被国税局乱开税单。对呀，还有一个很好的气功武术修行团体太极门，检察官侯宽仁竟然以养小鬼起诉人家，这样的办案方式真的会害死人啊。太极门的税务案件本来就是无中生有的案子，太极门从55年成立到现在，从来就没有要缴税的问题。那为什么会产生就6个年度的税单？就是当初侯宽仁的刑事冤案的迫害，国税局的发单课税也是依照侯宽仁滥权违法的起诉书照抄里面的内容，完全没有做任何的调查就发单课税了。所以他当初一共发出了6个年度的税单，可是这六个年度的税单到今天经过刑事法院3审的判决确定，经过最高行政法院的判决确定，都已经认定太极门不是补习班，包括行政院100年12月9号达成的跨部会协议，要求国税局，要求财政部去就太极门的所得性质做调查。他公告调查的结果也100%都说净失礼是赠与。所以说，不管是从国税局的实质调查的结果，从法院的判决确定的结果，太极门都是师徒关系，净失礼都是赠与的弟子的净失礼，没有不是补习班学费，所以太极门根本就没有税单，也没有纳税的问题。所以说这81年度的这张税单也是错误违法的。很简单嘛，他那时候依照起诉书发出了6个年度的税单，他5个年度的税单都更正为零了啊。那怎么会只有81个年度的税单不用更正为零呢？他80也更正为零了，82、83、84、85也更正为零了，为什么夹在中间的81突然不用更正为零？所以换句话说，81他那个税单当初也是错的啊。那现在已经做出正确的决定，撤销更正为零了，81就更不应该存在啊，对不对？那即使说他有一个法院的判决存在的话，那也是一个枉法裁判啊，因为他认定事实错误嘛，他把太极门当作是补习班嘛，用补习班的成本税率来对太极门发单课税嘛，所以这个认定事实错误，这个
适用法律就错误嘛，所以这个法院的判决也是一个枉法裁判啊。那枉法裁判怎么可以执行？这个就当你明明知道说这个死刑犯这个判决是冤案，你还硬要把人家抓去枪毙的道理是一样的啊。你不帮他平反，你国家就有错了，你国家还错上加错，还把人家杀了，那这个不是国家杀人，这是什么？那换句话说一样啊，你国税局滥开税单，你他自己都承认税单开错了，你国家的判决也认为说是一个冤案，也给人家冤狱赔偿了，那你现在还硬要执行人家的财产，那跟公然抢劫有什么不一样？所以今天我们才会说81年度的这个税单，财政国税中区国税局应该要依照税捐稽征法第40条主动撤回执行，而且这样的一个滥权违法的税单，行政执行署身为法务部最高的国家的法律解释机关，他有权利，他也应该要去停止这个违法税单的执行，所以这个税单不能够执行，这个税单也应该要撤回，就这样。台湾的法税问题真的很严重，连国外都在关注。We at Bitter Winter saw at work Taliban of the National Tax Bureau or Taliban of the Administrative Enforcement Agency.They also expressed their intolerance by attacking a visual symbol of freedom and diversity, land they confiscated that was intended for a Taiji men self-cultivation center. Our extensive coverage of a tax incident may seem unprecedented, but in fact it is a 25-year-long persecution of a peaceful spiritual movement,and the massive discriminatory use of taxes as a tool of discrimination that is unprecedented in a democratic country such as Taiwan. The Tai Jimen case is internationally exemplary and important, and yes, we plan to continue our campaign about it. Our voice will not be silenced until the voice of justice will speak and solve the case. 台湾的建设一直有进步，这是全民的福祉，但是现在税务制度却存在旧有的官僚恶习文化。我们希望大家一起来关注 ACT 129，让正义得以伸张，让我们一起为爱勇敢。承受了24年的冤屈，依然屹立不摇，为的是什么？为的就是要让我们的台湾更好。前方。